孙子兵法三十六计现代商业实战运用第十一计，借尸还魂的本意是指已经死亡的东西又借助某种形式得以复活，在军事上是指利用支配那些没有作为的势力来达到我方取胜的目的，在商界则是指濒临破败企业励精图治。东山再起的计谋，本世纪初期派克公司生产钢笔最负盛誉得意非凡之时，不料匈牙利人拜罗兄弟发明了圆珠笔，因其实用方便价廉，竟然打破了派克公司一统市场的局面，派克公司几乎濒于破产，被著名企业家马克利收购。马克利认为派克钢笔在与圆珠笔的市场争夺战中之所以失利，是因为不能以己之长攻人之短，而是以己之短对人所长，所以必败无疑。因此他果断决定针对圆珠笔大众化的特点，派克钢笔要重新包装成高雅精美和耐用的新形象。为此一是削减派克钢笔的产量，提高制作质量，提价 30%， 二是增加广告预算，把使用派克钢笔作为具备某种社会地位的象征，使派克钢笔跻身高贵精品之列。马克利煞费心机让派克钢笔获得了英国女王伊丽莎白的喜爱，派克笔身价暴涨，马克利趁机再次提高售价，以实用为标志的派克钢笔不存在了，而以炫耀装饰为标志的新派克钢笔获得了新生。马克利借尸还魂之际复活了派克公司，使其重振雄风。